我现在进去喂牛，但是它不理我。你叫脏毛好吗？你不吃，我就去找它玩了。给牛喂什么呀？牛牛。啊，我踩到粑粑了。脏毛，我跟你讲，都赖你，都赖你。让我进去吗？阿佳，给牛喂什么呀？我可以拿一点吗？给牛牛吃。我现在进去喂牛，但是它不理我，所以我决定去找它。没事儿呀，好吃的。阿伯，你阿佳让我给你来的。我感觉我那个袖子里进虫子了。哟，你把人家吓跑了。没事儿。我怕他再跑进去，我不敢过去，我怕他跑。啊！我踩到粑粑。我就是来给你送肾，你不吃，他踩了我一脚，欲哭无泪。这个片子点赞不过20000，都对不起我这双鞋。我的天哪，我一会儿要被全车的人嫌弃。